跟富婆姐姐搬进了新房子，结果，明白你不主动一点，非要我主动吗？小郎，这房子住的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就感觉有点太大了，我上厕所我都觉得累挺。哪有那么夸张呀？人农村的厕所不也是在院子里的吗？是，那感觉不一样，不是？行了，该睡觉了，去洗澡吧。不，姐，那你要困，你先睡吧，我在看会儿电视。哎呀，都几点了，快去洗澡吧。哦，行，姐啊，我睡哪卧室啊？就睡这个卧室呀。不，那你呢？我也睡这个卧室呀。姐，你别闹了，咱家那老多屋，干啥非得挤一间啊？咱俩。小航，你是不是忘记答应过我什么事儿了？不是啥事啊？结婚的事儿呀，你是不是没跟叔叔阿姨说呀？我说了，我刚才给他俩打电话没接。那就是没说呗。不是，姐，我真说了。气死我了，睡觉吧。不，那姐晚安啊，我再看会儿电视。咋了姐？躺下。睡觉。哦。小航，啊！咱俩一起经历了这么多了，你还不明白我的心意吗？我明白啊，姐。明白你不主动一点，非要我主动吗？我这不行，咱俩结婚洞房的时候再，就现在名不正言不顺的，我有点接受不了。哎。你一个大老爷们这么传统，我一直都是这么想的。行吧，睡觉吧。姐，我能不能上那个卧室睡觉？不能，睡觉。